先来关注今天的热点头条。本周末，一场强烈的太阳风暴可能会引发停电，扰乱导航系统，并导致高频无线电瘫痪。这场严重的 G4级地磁暴最早可能会在周五出现。国家海洋和大气管理局 NOAA 近20年来首次对这种级别的磁暴发布了警报。据预测，地磁暴将于周五中午开始，并持续到周日。美国太空天气预报中心说，这种级别的警报非常罕见，这是自2005年1月以来，该机构首次发布 G4级地磁暴预警，这是5个级别当中第2高的级别。国家海洋和大气管理局表示，每个太阳周期平均会发生100次严重的地磁暴，但到目前为止，在2019年12月开始的最近的一个太阳周期当中，只观察到3次。该机构说，这是一个不寻常的事件。虽然人类将受到地球磁场的保护，但电网可能会中断，管道可能会带电，航天器可能会偏离轨道。上一次地球遭受到 G5级的磁暴袭击，也就是迄今最严重的一次，是在2003年的10月，当时导致瑞典停电，南非变压器受损。国家海洋和大气管理局表示，地磁暴会影响近地轨道和地球表面的基础设施，可能会破坏通信、电网、导航、无线电和卫星运行。太空天气预报中心已经通知了这些系统的操作员，以便他们采取保护措施。此外，欧洲、亚洲和北美之间的跨极地航班可能会改变航线，以避免乘客和机组人员接触到更多的辐射。英国气象局表示，亚洲、欧洲和北美的大部分地区可能会在夜间看到极光，在美国加州北部以及最南到阿拉巴马州都可能看到，只要天空足够黑暗和晴朗。